弟兄姐妹大家早，今天我们要来看诗篇119篇第113节到120节，113节到120节。心怀恶意的人为我所恨，但你的立法为我所爱，你是我藏身之处，又是我的盾牌，我神仰望你的话语。作恶的人啊，你们离开我吧，我好遵守我神的命令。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，使我存活，也不叫我因失望而害羞。求你扶持我，我便得救，时常看重你的律例。凡偏离你律例的人，你都轻弃他们，因为他们的诡诈必归虚空。凡地上的恶人，你除掉他，好像除掉渣子。因此我爱你的法度，我因惧怕你，肉就发抖，我也怕你的叛逆。愿上帝亲自祝福他的话。弟兄姐妹大家早，那今天早晨我们看到呢，在人生的路上啊，特别是在属灵的路上啊，有些人呢和事是我们是必须避免的，这样呢我们才能够呢跑得好。可是呢有时候看起来不难，但是真正实行起来呢却不容易。所以我们必须时刻的回到神的话语，才能够呢知所呢需避的。所以我们应该懂得避免该避免的。避免什么呢？113节说，心怀恶意的人为我所恨。世人的恨恶的心怀恶意的人，为什么？所谓心怀恶意的，就是样样都想要，样样都可以，样样都无所谓。所谓心怀恶意呢，其实就是模棱两可，特别是在信仰上，他在信仰上对神的心性呢是心怀恶意的，或者是三心两意的，是神所不喜的。当然了，因为这是不尊重神，信不过神，是得罪神的。弟兄姐妹，这种态度神怎么喜欢呢？可是对神心怀恶意的这种情况呢是常常见的，反映出呢在日常的生活当中，在很多的基督徒的生命当中也是如此。例如在一些的事情上呢的抉择，我们想照神的心意去行，但是呢一方面又在利益或利害的关头的时候，我们又想照自己的看法去做，那我们想得到世界，一方面又想得到神。所以怎么样可以避免心怀恶意呢？这是今天我们早上要探讨的。第一，我们要爱慕神的话语。从113节说，当你的律法为我所爱。所以我们看到世人认识到，当他一心爱慕神的话的时候，照神的话去行的时候，照他所喜悦的去行的时候，他就不会呢三心两意的。所以弟兄姐妹，这是其中的第一个秘诀。第二个秘诀呢，就是仰望神的话。114节说，你是我藏身之处，又是我的盾牌，我神仰望你的话。那世人又认识到，若要避免心怀恶意呢，还要仰望神的话。不但仰望，要依赖神的话，把我们一切的希望呢就寄托在他的话语上。因为当人要在这个罪恶的世界行神所喜悦的事的时候，一定呢会碰到许多的困难，甚至被人讥笑，被人攻击和反对。弟兄姐妹，在这种情况底下，人可能会很害怕，对不对？也很灰心，信心也可能就被动摇了。故此呢，我们要以神为我们的避难所，为我们的盾牌，使我们能够刚强起来，使我们能够在黑暗的势力包围之下呢蒙护庇而不受到呢损害。弟兄姐妹，我们要很清楚知道，只有神的话是黑暗中的光，它会照明我们的路，使我们能不偏左也不偏右，照他的话呢，照他的意思呢来行。
然后另外一个秘诀呢，就是我们要避免作恶。在115节说，作恶的人啊，你们要离开我吧，我好遵守神的命令。那恶呢，是世人要我们避免的，他要所有作恶的都离开他，他不靠近恶。是的，属神的人，我们一定要离开恶，因为恶行与神的话是背道的，是相反的，使人远离神，不行神的道。那但是离开恶，对我们来说谈何容易呢？与罪恶相争实在是很艰难的。但是怎么办呢？那我们看看一下这里有什么秘诀。116节说，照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。然后呢117节说，求你扶持我。所以我们看到求神扶持是我们的出路。那怎么样呢？他说，求你照你的话扶持我，我便存活。原来神的话可以扶持人，特别是当人软弱的时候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这些属于主的人，在黑暗世代活着，讲老实说是实在是很艰难的。你不能作恶，但是你四周的人都在做啊。你不能与他们同流合污，他们却千方百计的要把你呢，染污了。所以一两天还可以，但是呢，如果长久这样呢，增加我们的软弱呢，乏力，难以持守。弟兄姐妹，这时候我们最需要神的话来支持，使我们能够在黑暗当中来存活，而且呢，不被呢玷污。然后他这里说呢，也不叫我因失望而害羞。那是什么意思呢？意思是神不会叫我们失望，因为仰望他的话的人必不见羞愧。他的话，他的应许永远是真实的。弟兄姐妹，照他的话行的人永远不会失望。在黑暗世界不同流合污的人，不但不会羞愧，反而会成为黑暗当中的光，成为人的模范。所以但是呢人必须求神照着他的话来扶持，因为我们本身的软弱呢是不够力的。第二呢，这117节说，求你扶持我，我便得救，时常看重你的力量。那当神扶持人的时候，人便得救，就是安全的意思。原来当人行神的道，被人反对或攻击时候呢，可能会有危险。但如果呢紧紧的依靠神和他的应许，往往呢化险为夷，经历平安，得到安全的。最后呢，我们来看，我们要避免呢，来偏离神的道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那118节说，凡偏离你利益的人，你都轻视他们。的确的，偏离神道的人，神都要离弃。所以故此，我们要避免偏离神的道。那弟兄姐妹，为什么不要偏离呢？神为什么会离弃偏离他道的人呢？那我们来看118节说，因为他们的诡诈是必归于虚空的，偏离神道的就会偏行己路的，所以行为就会偏差，这样呢当然会被神离弃。即使不是神离弃他，他也会拒绝于神，他也会拒绝于神。所以弟兄姐妹，人一旦没有神的话的管束的时候，人会很容易变得诡诈，而且不择手段的谋求自己的利益。那人一旦没有神话的管制的时候，人就容易的流于虚假和虚伪。接下来，人一旦没有神话的约束的时候，人的思想就会出现问题，会有诡诈、虚假来代替。所以，诡诈和虚假，那即使是有所得，但是结果呢，都是一场空、落空的、虚空的，因为神已经离开他们。人没有神
即使呢拥有了全世界，其实呢真正来说也是虚空的。这就是为什么世上不少的人以奸诈得到家产，得到呢家财万贯的时候呢，他心灵呢仍然是空虚的，他心灵仍然没有喜乐。因此呢，弟兄姐妹，属神的人，我们千万不要离开，也千万不要偏离神的律例。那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会在这种情况，我们会变成了渣滓的。那119节说，凡地上的恶人，你除掉他，好像除掉渣滓一样。那我们看到偏离神的道，人就很容易，刚才我们说会行恶，会作恶，会变成恶人。所以世上的恶都是从人先离开了神的话，被违背了神的话而引起的。所以我们看到呢，行恶的结果就是被神看为没有用，看为渣滓，被丢弃。所以我们基督徒最可悲的就是被神看为无用，被神撇在一边，被神放弃。本来我们可以为神所用的，甚至可以呢被神大大的使用，但是因为我们偏离神的道，我们越来越作恶，好，结果好像垃圾一样被神丢弃了。那这个真是可惜的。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120节说，我因惧怕你，肉就发动。那我们看到呢，诗人给我们一个结论，我们要敬畏神，我们要惧怕神，我们不要把上帝的事实当成理所当然的。那惧怕神，我们才不敢离开神。这里的惧怕就是敬畏 ，fear God。120节说呢，我也怕你的叛逆。那同时，我们要惧怕神的叛逆，就是尊敬神的话，看重神的话，因为神的话会成为我们的叛逆，神会照着他的话来判断我们。我们一生要追求活在神话语的这个审查当中才好，好不好？这时候我们来做个祷告。亲爱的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今天早晨你给我们看到你话语的重要，你话语给我们带来极大的鼓励跟扶持。今天早晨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不要远离你的话，让我们懂得看重，因为你的话时常会洁净我们的心，会时常帮助我们，会时常眺望我们，好让我们看到什么是对的，什么是错的。我们按照你的话活下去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离开一切的作恶，会离开一切的黑暗，甚至我们的生命能够成为你的美好的见证，成为人的模范。主啊，我们生命也充满了喜乐。主啊，让我们的生命也成为一个影响人的生命，一个使人得祝福的生命。主啊，我祷告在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，从今天开始我们要继续的追求你，更多的认识你，在你话当中得着力量。主啊，我们谢谢你，你永远是我们的帮助。我们这样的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门。